帅小妞，要上我车吗？我很帅哦。准备好了吗？要骑兜风吗？周杰伦五岁儿子正脸曝光，粉丝海洋 MV 弹乌克丽丽撩妹。休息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，周董休息六年推出的新专辑《街头走完了，公路走完了，现在走到沙滩了》。原来呀，听妈妈的话，长大会有粉色海洋哦。哦，就只顾着谈情说爱啊，你当你们是罗密欧与朱丽叶？铁粉继续铁下去，说不定真的会听到罗密欧跟朱丽叶合唱哦。15号释出的粉色海洋 MV， 周董的五岁儿子罗密欧惊喜入境，一个啊是帅气担当，一个是萌力担当。至于耍帅基因，确定是完整遗传着。嗨，小妞。要上我车吗？我很帅哦。准备好了吗？要骑兜风吗？出制的周氏情歌 MV 远赴西澳赫特西湖拍摄，光是从博斯市区抵达这里，车程就得花上6小时。由于盐分浓度比海水高，丰富的特殊藻类产生大量胡萝卜素，湖泊因此呈现浪漫的粉红色。网友呢也感动留言，没想到歌词里的船屋、木板路、粉色海洋、袋鼠全部呈现出来的。罗密欧是吃可爱长大的吗？只要杰伦再唱下去，我们可能可以看到父子合唱哦。看 MV 之前先看评论说很感动，我还没明白为什么，结果自己看了后直接感动到掉眼泪了，太萌了！只剩父子俩走路的 MV 还是好好看呢。我当然是这种感觉了。But Romeo 不只懂撩妹，人家4岁的时候就会画乐谱了。你心中有旋律是不是？你妈妈的话，别让她受伤。看天上的，保护她。至于女儿小周周，也曾经秀过杰出的好几首。然后啊，周董就把这首曲子做成歌曲《前世情人》了。